据法新社12号报道，巴黎奥运会结束之后，总计600万件奥运物品中有90%将被重新利用。例如，沙滩排球所用的超细沙承诺给巴黎的一家俱乐部，1.4万张床垫将捐赠给法国军队，奥运村则将会成为私人住房和社会住房。为此，奥运主办方聘请了一名循环经济专家来负责此事。